综艺玩很大第3季 MVP 郭靖，郭靖。然后我有点说不出话来，哦，对，我真的很难得参加这种你知道吃惊的综艺节目，又玩游戏，然后我真的压力很大，所以能够参与了2季之后。我觉得好不容易我让我自己心情有比较平复了，然后可以跟黑队一起用正常的心态去闯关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自己确实有稍微成长，可是也很感谢我的队友们，就是帮助我，就是到今天。好，无逻辑关卡已经分出胜负了。没事。有新的希望。好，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哎，厉害哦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们演艺圈呢是一个大家庭。我第一次看他哭。对，然后其实他蛮坚强，他的个性就这样。这个难得可以跟这个 family 的人，大家一起过生日，然后又在花莲，对不对？这我们抠来都抠不来了，结果我们通通在花莲，对不对？心里面的愿望有3个，把它讲出来。为何？眼泪是。你在靠着他珍珠，对呀。你干嘛？你生日啊？你是不是很累？借机哭？不哭，眼泪是山猪。好，好多壮士。陈小峰，好，我的这个愿望第一个会非常的现实，就是我希望我这一次黑队可以获胜。然后第2个愿望就是希望玩很大的大家，所有黑队、黄队、红队、宪哥，所有大家我们都可以身体健康、平平安安，赚大钱。好，恭喜第3个放在心里嘛，一起来吹蜡烛，1、2、3。没有。100岁了，100岁了，100岁了，预算有限，哎，还是很感动。意思，不要唱生日快乐歌，唱慷慨，你怎么样？你们要人家生日时候记得，有个姐弟也来了，我们都会。今天阳光要加手拉鼓啊！你手唱吧，也从这边接过去。真的吗？好来啊！来，Go！今天就是我们郭靖的快乐生日，今天就是两只，出去还有吗？200岁。今天我们也是第一次看到他的泪水，我们就来听他的心得收场。这句心愿其实我懂的爱情，就只是喜欢和你一起。和其心愿其实都还不是很确定。We are so lucky. We are so lucky. Yeah, so lucky. 现在请所有的同仁在你的座位底下拿出一个板板。好，先不要开啊。哦，没事，因为那是你自己的。对，自己的。看一下啊。大家来，什么意思？因为我们有请大家写下心里面的感言。那对于自己的队友，心中的感受是什么？静姐姐，还记得你刚加入黑队时，我真的蛮紧张的，可能真的不太熟悉彼此，太需要想办法让你放松，一起赢得比赛。直到有了静姐这个称号出来后，才感觉到你的心比较打开，也才完整了黑队。从来也就这样拿下了第2季的胜利。现在第3季即将结束，最近觉得我们黑队之间的默契好得不得了，
没有什么难倒我们，你真的很棒，你是我们的精神支柱。蜘蛛变成蜘蛛了。打。哇，蛮难的，写好大一篇哦。郭靖呢，在我心里面是转变最多的，人跟人之间的不一样的关系、不一样的合作、不一样的默契，甚至能够有不一样的秘密。分享内心世界，你的世界就会更开阔。照理讲，应该吃一吃，我们再念这个，要不然实在是心情上会有吃不下去的感觉。同时，我们要颁发一位 MVP。Oh yeah! The winner goes to， 当然每一位都很认真呐，终究还是要挑选出来。综艺玩很大第3季 MVP。郭靖，郭靖，Say something。哎呀，怎么可能？哇！我有点说不出话来哦。正在 ING。好，其实我今天的心情很复杂，因为。真的知道是最后一次，然后因为我真的很难得参加这种你知道吃惊的综艺节目又玩游戏，然后我真的压力很大，所以能够参与了2季之后，我觉得好不容易我让我自己心情有比较平复了，然后可以跟黑队一起用正常的心态去闯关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自己确实有稍微成长，可是也很感谢我的队友们，就是帮助我，就是到今天。好，然后对，然后也谢谢黄队，对，因为真的我们其实没有真的很比拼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跟你们真的觉得很像。有，我在吐了一次血，还讲动画，我是因为我明明就很蛮勇的。我等一下，你想比赛到海科馆怎么样？就是那个短暂的那个时间，复仇的时间很短暂，就是但是就是觉得你们真的是很棒的人，就是我觉得很难得可以跟一群这么棒的家庭还有宪哥，就是大家都真的就是相处起来就这么的美好，然后所以让我真的现在也非常的舍不得，但是我知道确实也该结束了，对，然后也谢谢大家就是选出这个 MVP 给我，然后我会奖励大家的，谢谢。